欢迎大家来到好六运动会。好六运动会正式开幕，你们今天的得分与你们支持的观众的数量是相关的。各位观众选择的队伍失败的话，就要离场。为夺得观众的心，他们使尽浑身解数。刚萌姐说了，要请所有支持我们的人吃夜宵，随便点。什么叫做好六运？根本就是花果山。金星，好，没有打到金星。这个游戏就是因为有我们小丁的存在，它延续了下来。究竟是观众双向奔赴，还是痴心错误？动了，支持跑六队的有118位观众，运动者联盟队的观众是45。你倒是说呀，刘鑫！跑六团没来的人，李雪琴。支持我们好六队的观众要遗憾离场了。来，哥们儿站起来。不是，太累了，这个团队带不动。开始。加油！哇！加油！哇！到！萌姐太猛了。刚才为了让我们对他温柔一点，他居然跑来给我说我是女生哦。观众大比拼，稳如玉而正，是谁笑到最后？这条简单不？更有神秘惩罚等待他们的到来。